湖，通往桃园连接高速公路的桃大公路，全长20公里，路宽8公尺。沿途有些地方已经破损，路面不平，行车不太方便。地方的各界人士为了要使副总统蒋公的灵车在10月号经过的时候能够平稳的通行，正在雇用大批的工程人员积极的整修路面，预定在3天之内可以全部完工。参加整修这条道路的工作人员可以说是不眠不休，努力的赶工，甚为辛苦。但是他们都觉得能够为伟大的副总统蒋公尽力是应该的，